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新地中文教室，我是新地老师。今天我们一起来学习语法第二讲。首先，我们看一下内容。第一部分我们要学习，今天学习的是有点儿和一点儿的不同用法。有点儿和一点儿的意思是差不多的，但是呢，有点儿必须用在 verb 和 adjective 的前面。比如说，我今天有点儿累，那么这个地方的累，它就是一个 adjective。比方说，我开始有点儿喜欢他了，那么这个地方的喜欢，它就是一个 verb，所以呢，必须用在前面。但是，一点儿呢，它可以用在 verb 和 adjective 的后面。比如说，你吃一点儿吧，这个地方的吃，它就是一个 verb。我比他高一点儿，那么这个地方的高，它就是一个 adjective。这就是有点儿和一点儿的不同。下面我们再看一下这三个词的不同。第一个是随便，第二是顺便，第三是方便。大家一定要知道这三个词它的意思是不一样的，虽然它们长得差不多。比如说随便啊，我们经常在会话中听到，请随便坐。然后顺便，比如说你去商店的时候，请顺便帮我买一瓶水。那么我们在用"顺便"的时候，它必须有一个中心词，就是什么什么的时候，或者是说你去商店时，就是说必须有这个中心词，那么后面你就可以选择"顺便"。"方便"呢就比较简单，这里的交通很方便，这样用就可以了。我们做一个题。好的，我们看一下第一题。经理说让他们在休息室里休息，那么这个答案应该是 C。一会儿呢，它表示的是时间，所以呢，这个地方应该用休息一会儿。第二题，这件衣服答案应该是 B。刚才老师说了它一点儿呢必须用在 adjective 的后面。那么在中文当中，这句话原来是大了一点儿，这里有个一，但是呢，在中文当中，一呢经常我们就给省略了，所以呢，这道题的答案应该是 B。我们再看一下这些词，大家可以发现这些词都有一个的的。那么这些词，大家在学习的时候，一定要知道它们的意思是完全不一样的。我们看一下第一个"不得不"，它的意思是 have to。比如说，明天我不得不去参加那个比赛，那么其实呢，它是用在 verb 的前面。第二个"不得了 extremely"，他气得不得了。就是非常的意思，都说不出话了。第三，由不得，not be up to somebody，这件事由不得你，所以呢，由不得后面经常出现一个人。下一个，不由得，can't help，看到他，我不由得想起了过去的事情，它是一个 adverb。下一个，巴不得 hope，他巴不得早点儿结婚，所以呢，巴不得它是一个 verb。恨不得 can't wait，我恨不得飞到月球上去，就是说恨不得经常用在你现实中不可能做到的事情的时候，我们经常用恨不得。
你看一下这句话，你飞到月球上，实际上现实生活中是非常非常困难、不可能的事情。所以呢，这个地方应该用恨不得。下一个，怪不得，no wonder，怪不得来得早。原来你今天休息。前面老师已经给你讲过，原来的时候我提到怪不得，所以呢，怪不得和原来经常搭配在一起使用。也就是说，前面你有怪不得，后面你要有原来啊。原来，然后前面应该用怪不得，这就是一个中心词。最后一个是不见的，not necessarily，他不见得就喜欢那个男生。这个不见的，就是说不一定的意思，它是一个 adverb。好的，大家来做一下题。我们看一下第一题，要是你先打个电话回家，你爸爸就什么不，气得不给你开门，那么这个应该用不至于。不至于的意思就是 not to，所以呢，如果或者要是，那么就，if 的，它的意思是 if，那么你爸爸就不会的意思，所以呢，不至于。下一个。听说他每天要练3个小时的琴，哎，然后呢，什么呢？怪不得他弹琴弹得那么美，就是 no wonder，就是说前面因为他每天练习3个小时，然后呢，弹得很好，就是应该用 be。我们再看一下在和又的不同用法，首先呢。在的意思是 again，然后呢，比如说我明天再来，然后呢，在这个词我们经常用在这样的词组当中，在什么什么也或者没有，就是 no more。你再努力，后面它有一个verb 也不会成功的，或者是说再也不再也没，就是中间。不是用中间没有 verb，它是后面带一个 verb，就是 no more，它的意思是差不多的。我再也不抽烟了，这样用就可以了。但是又呢，虽然又和再都是 again 的意思，但是它有一个很明显的区别，再一定要用在将来的句子当中，就是说这句话要有一个将来的词。但是又呢，你要用在过去的词已经完成的动作当中，所以呢，你可以说这句话必须要有一个了。比如说，你怎么又迟到了？就是表示动作已经完成了。再就是又经常用在这样的词组当中，比如说却又，却本身的意思实际上是 but，可又。就是说，它的英文意思是 yet again，我想帮你，但是呢，but 又不知道该怎么做啊，所以呢，却又它是一个一起用的一个词组。下一个我们经常用的又或者是说既又，both and，他又会唱歌又会跳舞，这样用就可以了。好的，我们看一下。下一个是也和还有都的不同用法。好的，我们先看一下也的意思是 also，还的意思也是 also，但是都的意思是 all。也呢，你去北京，我也去北京，也就是说 subject 两句话的 subject 是不一样的。然后词组当中连什么什么也 even，你怎么连他也不认识？所以呢，中心词如果给你一个连，你选择也就可以了。那么还呢，它有3个意思，不但有 also，还有 still 或者 yet。
外面还在下雨，那么这个地方的意思就是 still。Yet，都3点了，你还不睡觉？那么这个地方的意思就是 yet。然后比较比较的句子当中用到的还就是表示 more。我 A 比 B 什么什么还，比如说他比我还高，这个地方应该用还。下一个是都，我们都去参加比赛，就是说 subject 是一个复数。还有呢，词组当中都什么什么了，这个地方的意思是 already。我都吃过饭了，也就是说都什么什么了用法。下面也有一个，这个跟连也是一样的，连都，是 even 的意思。连爸爸都看动画片了，所以呢，它有一个中间词就是连什么什么都。好的，我们再看一下就。和才的不同用法，还有一个指的不同用法。就呢它的第一个意思就是 already。我2点就离开家了。那么就呢还有另外一个词就是 only 的意思。我们就你only you 一个孩子。然后在词组当中，就要什么什么了，be going to，飞机就要起飞了。然后这个地方要用就是要什么什么了的用法，前面你可以用一个就。再一个就是我们在学语法当中非常重要一个表达方式，一什么什么就，就是 as soon as，我一到家就来看你。所以考试的时候，你如果看到前面的句子有一个一，那么你后面就选择就就可以了。第二是才，才的意思有两个，一个是 just，一个是就是 only。我来了才10天。第二个就是说它表示这句话的意思，它表示你晚了 late，都10点了你才来，就是说你来晚了的意思。再就是词组当中经常用的才不才没就是 would not，我才不去旅行呢。它一般呢是一个主观的意志的题，所以呢这个地方我们经常用一个感叹号放在结尾。最后一个是指的意思是我们说指这个词有很多的意思。现在我们讲的是 adverb，所以呢，它这个指的 adverb 用方法用的时候呢，它的意思是 only。这件事我just only 对你一个人说了，只对你一个人说了，所以呢，这个指是这个意思。再就是在词句子当中经常用的，只是或者只不过是，最后一个词是罢了。就是说，it is just，只是一件小事罢了。也就是说，只是放在前面，然后呢，罢了要放在 sentence 的后面，这就是一个中心词。这就是指的特别用法。我们做一下题。我们看一下第一题，田中本来想和我一起去看电影，突然肚子疼，只好以后。这里有一个中心词以后，所以呢，答案应该是以后再去，因为它的动作还没有发生，所以呢，应该用再。第二个，我一着急，事先准备好的话，你看一下 A、B、C、D 当中有一个连什么什么，对不对？那么刚才老师说了连什么什么也，那么连你后面要有一个连也所以呢答案应该是 B，连一句也想不起来了。所以呢你这个也不可以放在连的前面，这个地方也不可以放在前面，这个。
也不可以，所以呢，答案只有B。好了，今天我们的讲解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多做练习题，我们一起加油。好的，再见。